开始吗？再走一次好了。好，好可爱。好，我们再一次打断。对，我今天非常开心，算是我27年来第一次办的生日会，然后有这么多朋友，然后家人，然后工作人员跟各位媒体记者朋友，就很开心啊，因为我从来没有想过会有这一天那么多人陪我一起度过。哎，今天听说爸爸妈妈也有来，对不对？对，然后可以跟大家挥手吗？说爸爸，说妈妈。还有，大家如果有去看我的部落格或什么，就比我还红的吴小比也来了。然后我很感谢，就是外公外婆也一起来，就是他们算是很久没有踏出桃园市，为了我的生日，非常感谢。然后大家刚刚都有没有拿到这顶帽子？有。对，这顶帽子是我跟一个好朋友 On the Piece 的他们合作。然后你们知道上面写的是什么意思吗？修的英文怎么拼呢？修的代号。怎么看也不像是修啊。Definitely。这上面如果就是大家有去我部落格的都知道，这个是我部落格上面的名称，那是什么意思？你们知道吗？对，那下面这一句有没有人英文比较好的翻译一下？我没看到。听说现场还有来自日本的朋友哦。对，就是这时候这是我那时候做这顶帽子的概念，我就希望离开这里回到原点，就是不管我经过多少年，不管我走到哪里，我都还是修杰楷，这就是我做这顶帽子的最初的目的，也希望你能够喜欢。然后我先说我这顶帽子不签名，因为我希望大家都可以戴出去，然后都可以平常就可以戴。我觉得我签名上去，我自己都会害羞。大家掌声鼓励鼓励。谢谢。哎，说啊，我怎么看到你今天怎么长尾巴啦？这算是我们公司人员特别精心帮我设计，因为我那时候就跟他们说，你们确定你们要搞一个动物主题派对，不搞个什么白色 party 或是黑色 party 就好？他们说对，我们就是要搞动物，然后说那你们有的搞，然后我就叫他们帮我去想说，我到底要扮什么动物？然后我原本是想说我帅帅出来，然后就是正常一点，扮演一个帅哥角色，帅哥是人嘛，然后是动物嘛。对，然后后来他们就今天帮我特别精心设计了一个小尾巴，可爱，可爱，抱很可爱。抱我的小尾巴，可不可爱？可爱。喜不喜欢？喜欢。谢谢。我下一个要怎么着？这个就是下一个产品了。下一个。哎，那我还发现到今天呢，大家好像手上都拿一支扇子，哎，对不对？说，你知道是怎么回事吗？为什么大家都有一把扇子呢？因为我知道他们都偷偷在做什么，偷偷在做很多就是我都没有发行过的东西，怎么你们手上一人一支？之前还有一个那个月历，对不对？桌历，对，我看到我都傻了，我就问我公司这是什么东西？没有啦，就很开心。我知道是有一位粉丝朋友特别帮我做的，然后上面有我很帅气拿着骑着摩托车的照片，对。就看你的，好开好心哦。，那我们刚刚呢，在节目的一开始，我们看了一段影片，对不对？为什么我们要看这段影片呢？为什么？因为我接下来就我过年前就是一直在就是去泰国一趟嘛，然后我就忙着最近就在忙着弄书的东西，就是第2本旅游书即将出版，然后我希望大家可以喜欢，而且这一次很多东西就是不会否在旅游上面，我只是去泰国这个地方，然后去写一些我自己这8年来，然后自己的一些东西，心情的东西会比旅游东西多。旅游的东西多。那去了一趟泰国，应该很多收获吧？像我本人哦，我3年之内我去了20趟泰国。真的吗？真的，因为我还有学习泰语。哦，对。那你去了泰国，刚刚有看到你有到那个火车，也到菜市场，对不对？你们有人去过泰国吗？有没有人去过泰国的？泰国人？有没有？没有。就是那个地方非常特别。刚刚有看到那个火车市集，对，那个地方其实它一天只有4班
火车，对，湄公火车站，早上2班，下午2班，然后我们运气非常非常好，一去就看到火车，哇，二话不说就是先跳上车再说。可以吧？他们可以收票，要补票，就是上车。然后那个地方很好玩，就是它是一个非常传统的市场，然后就跟我们在台北、在台湾各个角落的传统市场一样，但是它中间有一个轨道，然后有火车。对，当火车来的时候，那个店家会以迅雷不及掩耳的速度，真的哦，不骗你，30秒，菜就收掉了。对啊，那个地方真的很特别。然后这本书就是我旅游书上面也会介绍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大家如果有机会可以去泰国的话，也希望大家可以去那个地方看看。然后我还里面看到你还有这个水上市场，对不对？哦，对，好漂亮哦。在那边吃吃喝喝啊，游船，觉得那个地方非常非常好玩，而且我们还去了一个，因为要拍摄的关系，所以我们一大早大概清晨4、5点，我们去了一个没有人、没有商家、没有任何东西的一个湖面，然后我们就坐船，然后去那边拍一个没有人的水上市场、没有人的市集的感觉。哇，没有人的耶。对，然后那个照片都会出现在旅游书。而且大家都知道哦，相信是修的粉丝，大家都知道修最会做菜了，对不对？我们刚刚看到你在里面还有露了几手泰国菜哦。那个现学现卖的啊，其实就是也没有真的学过泰国菜，就看到老板娘怎么做，然后我就自己做了一下，然后老板娘也很好心的让我示范了一下，我觉得非常有趣。因为其实那个东西我很熟练，因为我没事也在家里帮我妈做这些动作，所以我其实非常自在。真的吗？那要问妈妈说，修做的菜好不好吃啊？好吃，不是饭啊。其实我主业才是在就是卖吃的，演戏只是兴趣。好，那我们知道呢，明天3月6号就是您的生日嘛，对不对？而且对，我们这个书，帽子后面有一个小巧思，就是上面有我真正的英文名字跟我的生日，真的写在这里面。大家不要看错哦，是1983 3月6号。对，3月6号，大家一定要记起来，是个值得纪念的日子。那么明天就是生日了，相信你应该已经陆续收到蛮多好朋友的祝福了吧？是啊，蛮多的啦。但是因为我真的不爱过节日跟过生日，所以我比较不会去在意。然后我这一次就是决定要做这个东西的时候，我才发现原来我周遭有这么多朋友，就是有这么多的好朋友啊，有这么多关心我的人，然后我就非常感动，因为其实我平常比较不会去太 care 这种东西，对，然后我才发现人间是有温暖的，平常还是有朋友的。说得好，说到温暖，我们接下来要给你一个惊喜，真的吗？但是还是要看影片，请看，还意思一样，对，不要走哦。